你看这什么这是？哎呀，咋整的？鸡蛋黄爆了！我说不蒸，不用微波打，不用微波打，你天天打。哇塞，这鸡蛋黄吧，它也没有皮儿，就是一个鸡蛋黄，它也能爆了。你看，这是弄的这。哎呀，你说我这衣服废了是吧？哎呀嘞，我这脱下来了。哎呀，我天哪，这儿都是了啊！客厅，看见了，这都是鸡蛋黄碎。我绝对不能打这个鸡蛋，你看我脸上都是。哎呀，老李去换衣服去了，真埋怨我。哈哈哈！看看这地下全是那个啥鸡蛋碎，这个鸡蛋黄放在这儿了，看这墙上，哎呀，这都是的，哇，这回来活了。先把地擦擦吧，擦完了可以下脚了，要下不了脚。地下全是鸡蛋碎呀、哇塞！哎，这回来活了。哎呀妈呀，这眼镜上都是了。我刚洗完澡，现在1点多哈。老李说饿了，我说那你就吃点昨天剩的这牛排，还有这个披萨。今天早上我没吃鸡蛋黄，然后把这鸡蛋黄就放在这儿了。我想等着去喂小鸟也好哈，还是咋样也好。微波炉打的时候，老李说把这鸡蛋黄拿走吧，就别一块加热了。我说这鸡蛋黄放这里也不碍事儿，加热还不爱坏，要不放到别的地方还占地方。我说就放这里吧，有时间我出去，拿给小鸟吃。放里边我就摁了1分钟，然后我就想吹头，还没等吹头呢，老李就出来叫我，一个劲儿的叫我。哇塞！一看他脸上、身上全是这个鸡蛋黄喷的。这件事呢，我想跟朋友们说一下。其实我知道这个鸡蛋呢不能用微波炉来加热，但是我知道那个是鸡蛋皮儿带皮儿的不可以加热哈。没想到一个单纯的鸡蛋黄它也爆炸。而且它是怎么爆炸的？它在里边没炸啊，它拿出来以后，打开这个微波炉以后拿出来，啊，拿出来以后可能遇冷了以后，它才爆的。啊，你要不我能喷的脸上、身上都是。哎呀，你这个怎么洗啊？这个你放水里，洗衣机洗还是头？你放水里先泡泡，先泡泡。这个是我的错，这个活就得我干。就不应该加热，要加热。我先喂小鸟嘛，喂小鸟加热，它不是还新鲜吗？也没寻思。哎呀，朋友们一定要知道，这个鸡蛋黄也不能加热。昨天我和朋友还说这个鸡蛋哈，千万不能用微波炉来打来加热。但是我们说的都是带皮儿的鸡蛋，没想到这个鸡蛋黄不带皮儿也能爆炸。哎，开始干活。哎呀，愁死了！你说真是的，是我的错。老李说，把这鸡蛋拿出来吧，这鸡蛋就不要放在里头了。哎呀，这崩的哪都是！哎呀妈呀，这门框子上，哇塞，这天花板上哇！哎呀，细看上面都是的。那个小叉子、小漏斗弄的。哎呀。你另外找些活啊。拿着小刷子。哦呦，这上面就是。哎呀，这怎么碰这么高啊？那房顶上都是。这边，你看这边。这就一个鸡蛋黄啊，碰我眼镜。你眼镜你自己擦擦吧。我眼镜呢？我呢？哎呀，真是。你看。这小锅上也是，哎，这都得刷了。哎呀，全是鸡蛋黄，不过不难擦，挺好擦的。开始用这个擦，这个擦快，还是这个快。这个快不说，这个还得劲儿。
还是这个好使。哇塞，这个房顶，这咋整的？你说？哎，天花板上也是，你看是。哎呀，你看看这啊，你看，就是。哎呀，咋？哎呀。哎呦，窗上也是，你窗上这也是。哎呀天，哎呀，哎呀，这个鸡蛋黄的威力哈，这个鸡蛋黄的威力真大呀！哎呀，这多亏有了它，这要够不着，你说还得爬上爬下的。哎呀，哎，这得擦2遍。它这上面都是门框子也是啊。这鸡蛋黄的威力有多大呀？不见得是个鸡蛋黄，这是个别的东西，它受伤了。哎呀，可不是呗！我说老李没受伤就好了，这要烫着了，满脸大麻子可咋整啊？差点叫你给我毁容。天花板，哎，真好使啊！它这鸡蛋黄吧，好处是挺好擦的。一下子啊就完成了，挺干净。再来第2遍，看看这个地方全是。这边厉害。啊，哎呀，全是。看，我这小帽不挺好使哈，一下子全干净了。哇塞！哎呀，看上面能看见吗？这全是鸡蛋黄。哇塞！看这一片挺大。哎呀，多亏有这么个小东西，真好使。这边真不少啊。嗯。这怎么能碰到那个地方去？哎，它碰的无处不在呀、那窗户这窗框子上，你看这还有了。你看这上面全是。这擦第1遍，再擦第2遍，肯定要擦第2遍。哎，这个地方，哎，那个地方有点。这个不好擦，有点干了哈。得要点湿的。哎呀，这个地方也有啊。哎呀，真是不愿意干家务，这回让你大扫除，借这机会大扫除一下吧。看这个地方也是，这窗框子上都是了。好嘞，一遍擦完，有些干的擦不下来了都，加点水。加点水就擦下来了。这边还有一块干的。哎呀，好嘞。哎呀，这回干净了。看这个小东西。把原来的福灰也给擦了。这叫因祸得福啊！你也别说因祸得福，借着由子把活干了，要不然的话懒呐，不愿意打扫卫生。这回可好了，你不愿意干也得干，擦2遍就行，就挺干净的。你看擦这个顶啊，有这个把儿顶着很好用。你要是用手这么拖着很用劲儿，它这个就有这个把儿吧，就很省力。它是属于一个杠杆的作用哈，就不费劲。多少有点鸡蛋的腥味儿哈。今天差一点作业把老李给毁容了。你这陷害我。老李还行，没有发火，不然有些人会发火的。就赖你，我说把鸡蛋黄拿出去，你非得要加热。